场荣华。虽然你有时小的真傻，虽然你的心思变化无常，只有我只得住你无天无法懂你无厘头的话。窗前明月光，依偎你肩膀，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把你想。月光光，心慌慌，真是花好月圆的好时光。天上的一对，地上的一双，牛郎织女不相忘。天堂再美，美不过你心房。银河也宽不过你胸膛。把你紧紧绑进我的未来，说什么都不肯放。你是我的好时光。哦，哎呀，我忘记你耳朵听不见，耳朵有问题啦。啊？哎，好了好了，别爱了，画给你看啊。好，看啊，来，我给你讲解一遍啊。你看啊，这个是我，这个是你。那天我得到消息之后呢，知道你有危险，我马上策马奔腾，一路狂奔来到军器所。可是我一看啊，门口有好多侍卫都在那儿举着兵器，幸亏我呢眼疾手快，刷刷刷几下子就把他们全都给撂倒了。这时呢，我就利用我的绝世好武功，一个停弓，唰一下子飞到你面前。那个时候，哎，重点来了，说时迟那时快，我上演了一番英雄救美。不，是美救英雄的好戏码，用身体把你嗖一下，直接把你给扑倒了。哦，对了，你知道我是怎么知道的吗？因为那天啊，有一个人从门缝里扔了一张纸条，上面写着“有人要炸死金元宝”。你有没有看到那个人啊？没有哎。少夫人，少夫人，江府派人来看您来了。给金少爷、少夫人请安。哦，阿福先告退。不知大娘找我有什么事啊？夫人让我带几句话给你。少爷耳朵受伤了，他听不见，没事，有什么话就直接说吧。夫人说，最近江府总是有人来打探小姐小时候的邻居雪儿姑娘的事儿。夫人已经命人打发了这些人。夫人还让我告诉小姐，在婆家务必谨言慎行，不要丢了江府的脸，否则众口悠悠，谁也不知道还有哪些别有用心的人盯着金江两府。如果小姐自己在金府无能过不太平，夫人只好受累同亲家母商议，亲自替小姐料理了。我知道了，请回禀大娘，我一定会小心谨慎的。那就最好了，奴婢告退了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太子监国口谕，着金柳市速速查清诈唐事件，据表上奏，以正视听。钦此。臣父领旨，谨遵圣意。都起来吧。有劳公公了。金家监管军器所，那是皇上对金家的信任。
可金家自己制造军器，差点把自己人给炸死了。这就不光是丢脸的事儿了，它关乎到圣上、太子监国，甚至太后的态度。现在呀，满朝文武都在盯着这个事该怎么处理呢。今儿个，除了太子的口谕，太子还托我给您带来一句私房话。公公请讲。太子说呀，要是金元宝真的出了什么事儿，那军器所要被收回，这难保不会落到二殿下手里，这会闹得沸沸扬扬，骑虎难下。就是二殿下带着自己的军队，带着本系人马向皇上发难。若军器所真的落在了二殿下手上，那事态的发展将难以琢磨。太子殿下再三叮咛啊，赶紧了了此事，把军器所牢牢地掌握在手中。臣妇明白，这件事情牵扯太多的干枝，盘根错节。谢谢公公提醒，我一定会给大家有一个交代。这些都是上好的材料制造而成，好好的怎么会爆炸呢？这一定是有人动了手脚了呀！是啊，从来没有发生过炸堂事件，一定有人做了手脚。到底是谁想杀死我们家大人呢？炸死我们家少爷后，谁最有好处？我还真想不到。对呀，大人说这事儿真怪，怎么会出事呀？少爷，刘管家来了。少爷，我来吧，阿福。少爷，我来给你送药来了。啊！我来给你送药来了，这是特地给你抓的药，3碗水1副药，1天服3次。这个呢是药油，早晚各涂1次，记得擦。啊！他现在听不到，耳朵不好使。看样子我只能嘱咐你了，这个药1天喝3次，3碗水煎1副。这个药油记得早晚给它涂上。我真希望他能快点好起来。你说这个将军府啊、军器所呀，我一个人干脆就分不了身。谢表哥。我前2天听说他把你锁到了祠堂里，真是让你受了不少委屈。本来我应该去看你的，但因为一直忙着典礼的事。我们那是闹着玩的，你不用当真。你看你，还总维护着他。表哥，事情都已经过去了，就别再提了。我只是不明白，他对你怎么就那么狠心？其实他也没有多狠心啊。再说了，你现在去声讨他，他也听不到。我宁愿他听见。我倒想问问我这个骄纵的表弟，他为什么这么对你？怎么可以把自己的妻子锁在祠堂呢？要是我的话，肯定干不出这种事。表哥的心意我领了，不过那几天也确实是元宝情绪不好，不用怪他，我没事。可他不还是要纳雪儿为妾吗？我想这件事情以后元宝他不会再提了。你怎么就那么确定呢？我这个表弟我最了解了，就因为你反对他纳妾，他才把你锁进祠堂。你怎么确定他以后不会做出更出格的事情呢？如果我对他没有信心，我今天就不会坐在这里。不管以后发生任何事情，元宝他永远都是我相公。是，我只是不想你受太多委屈。如果知道自己走错了路，回头其实还来得及。表哥，我从来都没有想过自己要回头。我们不谈这个了，好吗？既然你不喜欢听，那我就不说了。哦，对了，那天在军器所，你怎么知道大炮要炸膛，而且元宝会遇到危险呢？为什么忽然问这个？姑妈令我彻查此事，所有的线索我都不可以放过，查个水落石出，才对得起圣上。有人丢了一张纸条给我，然后放火开锁，让我逃了出去。你看到那个人的样子了吗？
没有。纸条呢？丢了。丢了。那天我一直急着救人，自己都不知道在哪儿丢了。按照捕头的吩咐，我们去峨眉山打探过了，的确有人到峨眉山打听御史的情况。他们打听什么？御史的身份。他们知道御史在峨眉山生活了20多年，还有一个养女名叫玉麒麟，不过她最近都不在峨眉山上。那御史现在情况怎么样？我已经请当地6扇门的兄弟帮忙多盯着那边，不过打探的那些人都已经回去了。查江小轩，查御史，所有的目的都是为了弄清楚玉麒麟的身份。只是请当地的人保护御史的安全还不够。王强，必要的时候，你跟马忠跑一趟。捕头，大炮炸堂的事闹得沸沸扬扬，可现在我们却要抽调人手去峨眉山盯着一个妇人，会不会有点舍本逐末了？不管是想当场炸死我的，还是去峨眉山调查御史的，都是同一拨人。而且那个人就在我身边。在您身边？有人丢了一张纸条给我，然后放火开锁，让我逃了出去。通风报信的人应该是金府的，想必害我的人一定也在金府。七星剑是世间罕有的宝物，柳文昭怎么会有？除非什么？我面临的对手比我想象中强大得多。他们不仅想炸死我，他们想要得到的远比一个将军府、军器制造所还要多得多。捕头，那我们现在应该怎么办？这件事情不是我们6扇门参与得了的。王强，你现在回去，有什么情况的话，立刻向我汇报。是。如果害我的人跟调查玉麒麟身份的人是同一个，那么他们接下来一定会从玉麒麟身上打开缺口。他们已经开始收网，我不能坐以待毙。好漂亮啊，比上次还漂亮哎！哇，好浪漫哦！浪漫就浪漫，搞什么呀？那么神秘。你喜欢就好。我喜欢啊。你可以听到了？什么时候？刚才。太好了！其实，听不到的这段时间，我想明白了很多问题。那都想什么问题啦？先坐下来说。来。我问你啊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大炮炸膛的时候，你飞奔过来，很有可能会跟我一起死。我还真没想过。不过要是你跟我一块儿被炸飞的话，那可是你赚到了。在天愿做比翼鸟，在地化作一堆灰。你不怕死吗？怕，但我更怕你死。为什么要对我这么好？因为我爱你。
顾性命的跑来救我，我真的很感动。来，第2杯酒，庆祝我的耳朵好了。什么都可以听得见了。第3杯酒，我要庆祝。今天晚上只属于我们2个人。第4杯酒，我想补上我们洞房花烛夜没有喝的交杯酒。
来，你昨晚喝多了，喝点醒酒汤。你真好。再喝一点。等一下梳洗好之后，我们就去给娘请安。给娘请安。请安。你耳朵好了吗？好了。哎呀，谢天谢地，总算能够听见了。少爷召集大家来，原来是有好消息要宣布。恭喜少爷康复如初。一早请大家过来，确实有重要的事情要宣布。元宝啊，有什么要事啊？怎么连娘都蒙在鼓里啊？我要休妻。你说什么？我要休妻。什么？你要休了江小轩？不是元宝，怎么回事？是我的耳朵不好吗？你要吃什么？可能是少爷他在开玩笑吧。我没有说笑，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。喂，差不多了啊！你看你把大家吓的啊！我猜你要给我们惊喜，对不对？没有惊喜。我要休掉。哎呦，元宝啊，为娘年纪大了，经不起你开这种玩笑的。这是拟好的休书，请娘过目。夫人，少爷是不是病了？奴婢去找御医。元宝，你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吗？孩儿知道，孩儿头脑很清楚。这个妻，我是休定了，我要将她扫地出门。你要休掉我？元宝，这休妻总要有理由的。你是什么理由啊？妻出者，无子，一也。我们都还没，这也算理由吗？淫逸，二也。什么意思啊？金元宝，你不要血口喷人。少夫人她哪里做过不守妇道的事情了？新婚之夜，你给夫君下药，灌夫君喝酒，有失身份，算不算？让元宝把话说完。不是孤舅，七出三也。你对柳倩倩百般刻薄，众所皆知。七出四也，你与母亲大人时常口角，也是众所周知。七出五也，你不准夫君大人纳妾，百般刁难，胡搅蛮缠。你干脆把所有的脏水都泼我身上得了！我是怎么对你，你心里还不清楚吗？七出有一也，就可以把你逐出家门了。何况你样样都沾，你还有什么可说的？你，少爷，这本是你和少夫人的私事，我们不该说太多。但是夫妻床头吵架床尾和，有必要休妻吗？元宝，少夫人可是救过你的命啊，你不能这么对她。自从她嫁进来之后，我就灾祸不断，好几次都差点死于非命。你就是个可夫的扫把星，所以我才要休了你。元宝，这桩婚事可是太后御赐，金玉良缘，非同儿戏。小轩，再有万般不是，都不是你贸然能够休妻的呀。
娘，您不必担心，我会向太后请命，把这段婚约撤销掉。胡闹！你上次进宫求要惊动太后，已经闯下了大祸，还嫌不够？夫人，还是请御医吧。是啊，少好像真的是病得不轻。我没有病得不轻，我说过我要休妻，我心意已决，你们谁都拦不住我。元宝，你现在这个样子，为娘都快要不认识你了。我满心期望能够承担起金府的担子，我以为你已经长大成人了，你怎么还这么幼稚任性？之前为娘要为你纳妾，你不愿意，我依了你。后来你又自己要纳妾，为娘也依了你。现在你又要休妻，你这样子，你置金江两家联姻于何地？啊，你置太后于何地？你置太子殿下于何地？娘，孩儿心意已决，这个妻我是就定了，我不会更改的。你铁了心了？是的。我恨这个女人，所以从今天开始，我永远都不想再见到她。
不行了，快点快点，少爷，快准备起来啊！好的好的，拿干衣服，拿毛巾，准备热水。是好是，快，小心一点，快点，哎，慢点，小心。哦，来，哎呀，快去准备姜汤。好，快去请大夫。是。少夫人，我也给你端一碗姜汤吧。出去吧，先出去。休妻，千真万确。什么理由？金元宝的命可是江小轩救的，他会如此忘恩负义吗？金元宝说江小轩克夫，而且在堂上隶属七出之条，条条确凿。金夫人这个女人手段了得，又下得去狠心。倘若她拿金家世袭继承权来威胁她，金元宝不会那么坚持吧？看样子二殿下还是不太了解金元宝的个性。此人孤高傲世，凡俗之事不入他眼。倘若金夫人用世人看重的东西来威胁金元宝的话，只能更加坚定他的决心。这样一来，反而属下有了机会。哦，属下借着调查炮堂爆炸事件，进入了军器所。本来以为金元宝康复之后就会收回大权，谁知道他自乱阵脚，无暇他顾。只要再给属下多些时日，我相信军器所必定焕然一新。那日，殿下真的举事必定运用自如。好，那本王就等着你的好消息。你说，我该拿这个逆子怎么办？元宝和姑妈母子情深，这次可能真的是一时糊涂。不管怎么说，元宝也是金家唯一的继承人，这金府的未来、军器所的未来，全都在他手上。所以只要跟他小以厉害，他一定会以大局为重，不会不听的。唉，幸好我府上还有一个听话懂事的孩子。姑妈养了我这么多年，我理应替你分忧。来，扶我起来。姑妈，您这是陪我走一趟？可您这身体……没事，放心吧。元宝，你现在作何打算呀？休妻。元宝，你若仍然执意任性妄为，那么金家继承人的世袭身份，我就不能够给你了。我不能让像你这样的人统领金家。姑妈，万万不可！少爷只是一时糊涂，现在想必已经清醒了。他断不会为了一个女子而得罪太后的。对我来说，什么都无所谓，只要能休妻。元宝，军器所是圣上钦点由金家监造的，责任重大，只有金家继承人才有这个权利管理。孩儿早就不在乎。好，既然你这样看破事情，那金家的财产你也不要继承了。既然你不愿意承担责任的话，那也就没有资格享受。怎么样都可以，只要能休妻。你，哼！姑妈，姑妈。你就这么恨我吗？
雪儿姑娘，我有事情想要单独和长风聊聊，请你先回避一下。好。哎，雪儿，雪儿，你这又是怎么了？啊？得了什么病啊？我好得很。才怪呢！我看你一定是得了失心疯。你看你这几天反反复复的。不过没事，我给你配副药啊，保证药到病除。但有件事我必须得跟你说清楚啊，不能再这么伤害小轩了。小轩？喏，你还说没病？江小轩嘛，少夫人。他根本就不叫这个名字。我知道，他应该叫金江氏嘛，对不对？长风，我有个秘密要告诉你。啊！这怎么可能啊？这是我这辈子听过最荒谬的故事了。这不是故事，这是事实。等等，我现在还乱呢，让我捋清楚啊。你就是说，江小轩其实不是江小轩，他叫玉麒麟。雪儿也不是雪儿，她是江小轩。确实如此。怎么会这样啊？怪不得你最近疯疯癫癫的，我还真以为你得了失心疯呢。啊，那就说，雪儿啊不，江小轩是你的娘子啊。这段婚姻是硬加进来的，我心里面只有玉麒麟一个。所谓的赐婚，都是浮云。你放心吧，我知道你和他是真心相爱的，我不会对不起兄弟。